家好，我是廖廖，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田园世界。现在呢已经是秋天了，所以就是很多的花都已经开始慢慢的枯萎了。那以前每年春天呢，我都会去买一些1年生的花种回来种，但是后来发现呢，其实自己是可以收一些花种，然后明年再种的，这样就不用再买花种了。所以今天呢，我就跟大家一起来说一说关于收花种的事儿。那今天呢，我是要去收2种花种，一个是金盏菊的花种，然后另外一个是百日菊的花种。如果之前大家有看我的视频的话，可能都有看到我的菜地还有我的后院里面都有很多的金盏菊跟百日菊。我之所以种这么多的金盏菊跟百日菊呢，一个是因为它们真的是非常的容易种，就是你随手撒一把这个花种子下去，它就很快的就长成一片了。其实这2种花看起来并不起眼，但是它们的好处真的是太多了。所以今天在去收花种之前呢，我想跟大家简单的介绍，并且极力的推荐一下这2种花。就像刚刚说的，这2种花特别的容易种，而且不需要任何的打理，而且它们还有很多的颜色。光百日菊的话就有大粉色、浅粉色、橘色、橘红色和白色等等。那金盏菊呢，也叫做万寿菊。金盏菊也是有几个不同的品种，一种是这种比较大的株型的，这种叫做非洲金盏菊。这种大的株型呢，是可以长到半米到1.2米的高度。那另外一种呢是矮株型的，这种也叫做法式金盏菊。它们长得圆圆的，一颗的直径可达半米。金盏菊也有很多不同的颜色，它们也是很漂亮的。还有因为金盏菊特殊的气味，很多的虫子都不喜欢这种味道，所以很多人会把金盏菊种在菜地里，然后把菜间隔着种，这样的话就可以帮助蔬菜驱除一些虫子。那除了驱虫以外，我还发现鹿也是不吃百日菊跟金盏菊的。因为我们家后院比较大，旁边是有很多的树林，所以经常会有很多的鹿出没。那鹿平时看起来是比较可爱的，但是它们喜欢啃各种花和果树的叶子，甚至是有一些树皮它们都不会放过。可能是因为金盏菊的特殊气味和百日菊叶子比较粗糙吧，什么都爱吃的鹿却对这2种花碰也不碰一下，所以这2种花种在后院是很安全的。那还有一点就是这2种花的花期都比较长，在我们这里我一般是5月份撒下花种，它们从7月开始开花，一直开到霜冻前，也就是会开到10月底11月初左右。而我们这里几乎是每年从9月开始就变得很干旱，到9月份呢，其他的花就很少了，但是百日菊和金盏菊却开得很旺盛，所以这就给小蜜蜂、蝴蝶和蜂鸟之类的提供了食物。我也特别喜欢每天在阳台上或者是在菜地里看各种颜色的蝴蝶，还有蜜蜂跟蜂鸟等在花中流连，看着它们会让人特别的放松。还有就是百日菊呢，不仅仅是成片的非常漂亮，它们还可以用来做插花，或者是用来做干花之类的。所以今天呢，我是除了要收集这2种花的花种以外，还准备捡一些这个新鲜的花回来，然后准备把它们晾干做干花来用。好啦，那我现在就准备去收集花种了。那这颗呢就是百日菊，因为我之前是已经摘掉一些了，所以现在就只剩下这一个干枯的花球。这个花瓣下面这些片状的小薄片呢，
就是花籽了。百日菊的花的种子呢，它是比较薄的，就像这个样子。它虽然还没有干，但是也已经可以收回去了，只是需要把它们晾一段时间，晾干后再保存起来，明年就可以种了。那这个呢是快凋谢了的金盏菊。那这个金盏菊呢，它的花只要是像这样子干了就可以收了，它的花苞里面就是种子。我一般呢也是像这样子把这个花苞剪下来，然后把它们收回去，也是晾一段时间，等它们晾干了，然后再把它们保存起来就可以了。看看这一棵就收了这么多，就是这样看起来可能看不出多少，但是其实一个花苞里面是有很多的种子的，就像这样一个花苞估计至少也有20多颗种子，所以这些除了够我自己明年种以外，还有一些富余可以送给附近的朋友了。好啦，那这些就是今天采集回来的花和花种了。虽然有些花是已经干枯了，但是还是掩不住它们的鲜艳的颜色和风姿。旁边这里呢就是百日菊的种子，那下面这里呢就是金盏菊的种子。好啦，这就是百日菊跟金盏菊的介绍和种子的收集情况了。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祝大家天天开心，大家下次见哦，拜拜。